瓜拉冷月四日讯中国籍工程师无牌驾驶，被指在红绿灯前突然右转，连累一名送货员因闪避不及被罗林掩蔽后，当场被民众拉出车外痛殴，只得跪地求饶。根据现场照片显示，中国籍司机在肇祸后被民众拖出车外痛殴，导致脸部流血，他叫后双手合十，向民众跪地求饶。此案于昨日在雪州巴生万金波德申公路13公里处，从巴生往万金的一个红绿灯前发生。瓜拉冷月景区主任阿莫里万景监今日发文告指出，初步调查，事发时，一名中国籍男子53岁驾驶一辆货卡在上述路段行驶，在红绿灯前欲 U 转时，尾随的一辆轿车立即闪避至左边车道，却不慎撞倒一辆摩托。他透露，倒下的摩托骑士33岁，送货员随后被一辆罗林碾过，导致身体多处包括下体和脚部受重伤，当场毙命。有关骑士负责替一间诊所送货。事发后，涉事的中国籍司机被不满的公众殴打，导致他受轻伤。他说，死者遗体事后被送入万金医院进行解剖，警方事后查悉有关中国籍司机没有驾驶执照，因此向对方开罚单。他指出，警方援引1987年六路交通局法令41条文展开调查。